Hello， 大家好。今天呢，我们带大家来看一套位于 Woolwich Arsenal 的一居室合景式套房。那么呢，我们的公寓位于五楼，室内面积52平方米。从侧面呢，可以欣赏到我们的泰晤士河河景。房型呢，朝向为东向。目前的价格为43万英镑。那么我们一进门呢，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开放式厨房，做的呢是一个 U 型式岛台，储物空间满满，十分好用。那么来到这边呢，就是我们的设备间。我们的设备间呢，里面是赠送了一台吸烘干式一体机，旁边呢还有格外的空间可以用来存放行李等杂物。与此连接的呢，就是我们的餐客厅。我们的餐客厅面积呢也是非常的宽阔，面积为25平方米。从这边直通的就是我们的阳台，我们的阳台呢是可以直接眺望到小区内的花园。这边呢从侧面也可以看到是我们的泰晤士河景观。相信呢夏天不论是在这里喝一杯小茶，酌上一杯小酒，都是非常惬意的。那么接下来就是来到我们的卧室区域了。我们的卧室区域呢一共分为三个房间，分别是卧室、收纳间以及卫生间。那么首先是我们的收纳间，我们收纳间呢是做了一个分隔，还有一个衣架，储存空间是非常之多的。那么接下来来到我们的卧室，我们的卧室呢同样也是位置非常宽敞了，同样的也可以看见我们的泰晤士河以及小区内的花园。那么这边呢我们还非常贴心的做了一个全身镜的衣柜，衣柜里面呢同样呢也是有我们的隔板、衣架，还有我们下面的抽屉，都是十分方便的，可以直接拎包入住。最后呢就是来到我们的卫生间啦，空间也是非常之大。我们的水槽上方做了一个镜子的收纳柜，可以收纳各种化妆品以及洗漱用品。那么在我们淋浴的旁边也做了一个可以放置沐浴液还有洗发水的凹槽，都是非常方便使用的。那么 Woolwich Arsenal 一直都是一个非常火热的租赁区啦，走路5分钟就是我们的 Crossrail 女王线站，2站7分钟就能到达青丝雀码头。加之其滨水河畔的环境以及成熟的商业配套，那么我们的公寓呢一直都是深受广大投资者以及自住客的喜爱啦，所以喜欢的朋友不要错过咯。来英国上海人，我说关注我。